大家好，我是老孙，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期我们讲凯克斯堡神秘坠落事件。1965年12月9日下午，美国宾夕法尼亚州的一个小村庄凯克斯堡发生了一起不明物体的坠落事件。这个物体划开天空坠落地面时，美国六个州以及加拿大安大略省的许多人都看到了。这样的坠落事件在这之前就曾发生过很多起，我们比较熟知的就是1947年的罗斯威尔事件。一名牧场主声称，不仅发现了一艘坠毁的外星人飞船，还发现了几具外星人的尸体，这已是历史上最著名的 UFO 事件。虽然最后官方声称这是由于新型探空气球坠毁引起的，但是人们依然相信没有官方公布的那么简单。无独有偶，在罗斯威尔50年前的1897年，在飞机还没有发明的那个年代，一个不明飞行物据说在德克萨斯州的一个农场坠毁，人们还杀死了其中的幸存者。这名幸存者被当地居民形容为不属于这个世界的人，他被埋在附近一个没有标记的坟墓里，不明飞行物的残骸碎片被扔进了一口废弃的井里。尽管这两起事件后来都被怀疑论者嘲笑和驳斥，但仍有一大批公众拒绝接受官方的解释，认为官方在努力掩盖这类事件。而今天我们讲的这次坠落事件到底是普通的陨石，还是正如传闻所说的不明飞行物呢？现在我们就将时间推回到1965年12月。凯克斯堡位于宾夕法尼亚州西南角30英里处，是个生活很安静的地方。这里的空气很清新，即使有一些不同寻常的异响都能够被人们察觉。这个风景如画的村庄被茂密的丛林所包围着，这些林地似乎将这个小小的村庄隔离开来，并保护它免受外界的危险。尽管这幅画面看起来很完美，但即使在这个安静的聚居地，也无法避免会发生一些让人无法理解的事。1965年12月9日下午，当凯克斯堡的居民们即将结束一天工作的时候，头顶上平静的天空突然一分为二，没有人能够预料到下午4:44即将上演的奇观。一个明亮的火球轰鸣地掠过美国东北部，留下了巨大的痕迹。美国威斯康辛州、密歇根州、印第安纳州、俄亥俄州、新弗吉尼亚州和宾夕法尼亚州等地居民都相继看到了这个巨大的火球划破天际。多个火红的碎片坠落在密歇根州、宾夕法尼亚州和俄亥俄州北部，而坠落产生的山火已经开始在宾夕法尼亚州燃烧。在头顶上甚至有人听到了音爆声，多达23名飞行员也声称看到了这个物体划过天空。然而最令人震惊的消息是，凯克斯堡的居民报告说，先听到了一声巨响，然后有什么巨大的东西撞到了附近的林地，使得周围如同地震一样的震动。一个目击的男孩声称他看到了这个物体，他提到这个物体类似于某种金属制品的碎片。他的母亲也证实了这一说法，他听到巨响后就来到他们家后院，看到树林坠落处冒出一缕缕蓝色的火光。第一批到达现场的是当地消防局的消防队员，他们进入森林评估损失，并在必要时得以扑灭因此引发的火灾。在坠落的核心区域参与灭火的志愿者说，他们发现了一个像橡果形状的金属物体，大小和一辆大众甲壳虫差不多，还发现了一个带有焦土和树叶的撞击坑。这个奇怪的物体在其底部的一圈上印有类似埃及象形文字。目击者说，州警察在意识到这个情况后，就疯狂地保护起这个神秘物体的坠落现场。不久后，一支部队在几个小时内便封锁了该区域，当地居民也接到了严格指示，要他们远离该地区。这引起了很多人的质疑，有传言说这个奇怪的物体是当晚晚些时候在夜色的掩护下被军方用一辆平板车运走的。第二天，当地报纸便报道了这起不明飞行物坠落事件。文章提到，当地政府等待军方公司和科学家的到来时，该地区被封锁，禁止任何人接近。这一报道也加速了关于神秘物体的猜测。随后当局报告说，那天人们所看到的其实只是穿过美国多州的一颗流星而已。他们进一步解释说，当他们接到这个物体坠落森林的报告时，他们完全没有发现任何东西。后来报纸也推翻了先前的报道，支持了官方的解释。那么到底如同官方所说完全没有发现任何东西吗？
著名科学期刊《天空与望远镜》1962年2月报道说，联邦航空局从不同的飞机飞行员那里收集了23份关于火球的报告。当该物体穿过大气层时，震波被底特律西南20英里处的地震仪记录了下来。火球的路径大致是由西北向东南延伸，并在伊利湖西部或附近结束。1967年，加拿大皇家天文学会学报就这一情况发表了另一个重要的报告。联邦天文学家于下午4:43确认有火球经过底特律。此外，他们还利用底特律北部两个不同地点拍摄的照片来确定火球的轨迹。他们的结论是，该物体从西南方向向东北方向移动，并以陡峭的角度下降。由于天文学家在这篇报道中使用了三角测量法，也被很多人批评，但是这些都不影响有物体坠落的事实。相对官方说法，当地居民并不认同，许多人目睹了这一事件，甚至还有很多人目击了不明的物体，只是官方一直在掩盖一些东西，或许出于某种原因，官方并不想让更多的人知道此事。之后，关于这一事件产生了一种假设，有人猜测神秘物体仅仅是一颗坠毁的卫星碎片。苏联制造的宇宙96号在一次探索金星的任务中失败，在1965年同一天返回地球。更重要的是，它的形状就是橡果状的。这样一个合乎逻辑的解释本可以终结这一事件，这一设法还可以终结当地居民的投机行为。然而，这一结论却存在了很多问题。数百名目击证人是看到了坠落的物体，他们声称该物体的尺寸比宇宙96规格表上所列的尺寸要小得多。这一理论后来也在1991年被美国太空司令部的一篇报告揭穿。宇宙96在凯克斯堡事件前13个小时，也就是凌晨3:18就在加拿大坠毁。 NASA 的约翰逊航空中心研究轨道碎片的首席科学家尼古拉斯·约翰逊后来在2003年的一次采访中，根据轨道和它下降的时间，宇宙96上的任何碎片都不可能降落在宾夕法尼亚州。而另一人约翰·墨菲的介入也进一步加深了这一物体的更多猜测。墨菲是凯克斯堡当地人，同时也是 WHGB 电台的新闻记者和主持人，就像许多其他关心此事的居民一样，他在12月9日下午来到树林里，以满足他的好奇心。在官员命令公众离开之前，他曾对该物体拍了几张照片。警察在封锁时没收了他的几卷胶卷，但他偷偷地把其中一卷胶卷藏了起来。虽然洗出的照片的质量不是很好，但可以清楚地看到是一个锥形的物体。墨菲在进行他的研究之后，还准备主持一个名为《森林中的物体》的广播节目。在节目播出之前，他接受了两名据说是政府官员的访问。墨菲的一位同事描述说，这些人穿着深色的西装，他们坚持要和墨菲单独谈话，并要求他交出他所有的照片、录音和研究笔记。但他计划的广播节目当天晚些时候还是如期的播出了。几年后，墨菲在加利福尼亚州的一次家庭聚会中因交通事故而去世，肇事逃逸的凶手一直没有找到，因此他再也无法对这一争议做进一步的阐述。虽然这位进一步助长阴谋论的说法，墨菲还是把他许多关于这次事件的信息带进了坟墓。2011年，历史频道的远古外星人提出了一个更加心惊的推测，他们声称神秘的飞船实际上是格洛克。格洛克也就被称为钟，据说是纳粹的一种绝密的实验。这艘飞船是由一种奇怪的红色燃料驱动，这种燃料使它能够对抗重力。据说这个装置的威力非常之大，如果纳粹分子有这种倾向的话，这种燃料可能会帮助他们访问月球、火星，甚至离开太阳系。凯克斯堡雕像上的奇怪铭文，许多人认为它类似于埃及的象形文字，与格洛克雕像上的符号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纳粹党卫军官卡姆勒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也就是纳粹最终被推翻不久之前，曾使用这艘飞船试图逃离盟军。在他最后一次飞行中，钟在一瞬间从天空中消失了，再也没有出现过。那么许多人就会猜测，是不是这艘飞船进行了时间旅行，并在几十年后迫降在凯克斯堡的森林中。这种新奇的想法虽然耸人听闻，但是却毫无根据。虽然有充分的证据表明1965年12月9日有一个物体坠落在地球上，但我们必须问一个问题，就是凯克斯堡事件是否只不过是一个精心策划的骗局。当然，也有一种可能是一颗较大的流星的碎片坠落在村庄附近，而居民们在媒体的刺激下使事件看起来比实际情况更加神秘的多。
许多怀疑论者认为，像凯克斯堡这样的小城镇和村庄将会无一例外地欢迎这样的事件所引起的全世界的关注。有些网站经常会展示一张军方从林地中移走神秘物体的照片，这张照片据说就是墨菲秘密保存下来的那张，但从细节来说却完全经不起推敲。这张照片似乎是在大白天拍摄的，而实际上该物体是在下午晚些时候坠落在树林里的，理论上在军方的抵达后就会进行回收行动。而据各方面的说法，当时已是日落之后很久，这张照片似乎还显示了背景中用绿叶点缀的树木。由于事件发生在12月期间，这些树当然应该是光秃秃的。许多人则说，这张特殊的照片只是在拍摄一集关于此案的未解之谜的电视节目而已，只不过一直没有人或组织出面澄清这件事。虽然这张照片可能是捏造的，但我们不能完全确定这起事件就是一场骗局，也不能相信它像怀疑论者所说的那样微不足道。不管是苏联的卫星，还是外星人的飞船，或者只是一颗流星，这都是一个悬而未决的谜团。12月那天发生的事件将永远铭刻在凯克斯堡的历史上，数以千计的人目睹了这样一个物体在如此广阔的地区坠落到地球上。这个物体不管它是什么，似乎这个星球上的技术最先进的国家之一的政府要么完全不知道它降落在哪里，要么就是不愿意透露这个信息。至于他们为何会隐瞒这些，至今无人知晓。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喜欢明剧悬案和神秘事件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我是老孙，我们下期再见。